对，我感觉现在黑米是故意逗我的，但是米粒是啥？玩着玩着玩急眼的那种啊，米粒有点玩不起。现在他两个已经非常好了，没有那种抵触情绪了。但是呢，两个公狗的麻烦之处就是，在这地上，全是他俩撒的尿。米粒现在已经不自由了，他已经不咬了，不想和黑米玩。我感觉今天的天气比昨天还要冷。现在今天早上，我妈把这个我家这个锅炉已经烧起来了，太冷了。哦，这个倒春寒真不是一般冷。就像好多网友提醒了，就是他可能穿这个衣服有点薄了。但是我刚才翻箱倒柜，又找了几件。这个衣服呢，是我妈之前亲手做的一个衣服，纯手工做的，给它套着吧。因为我找了半天没有那种特别厚的衣服，这个衣服啊，试都不用试，一看属于那种特别大那种的。你看，完全给它包住，包住之后，下面宽这么多。试下这个吧，来，明天快。主要我们这边疫情刚解封，快递还没有完全通呢，所以只能让他穿黑米小时候的衣服套着。行吧，太大不行哦，有点大哦。穿尿衣服是吧？没事，尿衣服上先洗了，先这样吧，今天先这样凑合穿吧。主要把后面它的毛全部剃光了，就是怕它冷。那这一圈跟这些大，这些大，你把它盖袖。反正黑米现在也穿不上了，不行，太大了，太大了！你看走路，米粒来走，米粒，啊不行，都脱了，那个这钱，你看走路，袖子脱到地上来了，那个这钱我脱算了，笑死，重新试一件，这钱还有矿高的，行了，这件就不嫌特别大，好了，这件应该比那件稍微好一点，袖子也是长，啊，再偏好了，走来。走两步来。因为昨天呢带着米粒还有咪咪去看病去了，实在车里坐不下黑米了，所以说今天带着黑米去运城，把他那个脚上那个肉疙瘩看一下。昨天和那个医生简单聊一下，说他这个得需要手术切除，但是切除完之后的那种后续治疗时间还是挺漫长的，因为得缝合伤口，这两天实在特别冷，做的话对他脚上那个愈合我感觉不是特别好。哎呀，一给黑米套上，黑米就拉着往家大门口跑呢。啊，你自己的把打开啊，有本事。黑米，我警告你啊，你在后面闻，你闻啊，车上昨天有米粒的气息，但是你敢撒个尿你就废了，你今天知不知道啊？后面坐好去，看你认真这个样，啊、嗯，去后面坐好去，出发了咱们。哇，好冷啊！今天比昨天还要冷，昨天下雨都没有今天这么冷。到了。坐，下车了。怎么样？过来，来。你能眼睛看出它是恶性还是良性的吗？眼睛看不出。必须做那个活体检测啊。对。黑米。没见好转。没见好转是吗？但是它长大还是往大长，它现在。它有时候破，然后它都舔。你说舔这个东西对它有影响吗？那个舔肯定会有影响吧，舌头一直在刺激那个部位。他一舔，我老让他别舔，别舔这东西。你让他别舔，你不能24小时跟着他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啊，我也是这个意思。戴个项圈。戴个项圈。对。那你觉得现在这个做手术吗？这个？这个就我之前跟你解释过，说过，你要做活检的话，肯定要给他割了。对，要麻醉。不管是就是比如说这个肿瘤手术也好啊，一般都是我们。比如说是外界的手术，就是说四肢长得常见的是恶性的比较多，但是恶性的它变化很快，而且不规则。哦，你这个看着又不像是那种情况。对，你建议什么？就是割吗？还是怎么？就是你做决定，你要计划性把它取掉，我们就给你取掉。但取掉之后，
这个项圈肯定是要戴，因为这个对对对，我们还要缝合两层三针，哦，这个方面会给它打开，嗯，全部摘除，还得输液是吧？是的。你像它这个恢复起来，后期恢复大概多长时间？7到10天，而且建议不要在雨季时候做这个手术，因为它是四肢。哦，对对对对。沾到水，对不对？嗯。啊，尽量是在一些就是气候稍微暖和一点。再一个，麻醉前你们要提前，咱们要提前约定的，对，提前一天说，因为全麻要禁食8到12个小时。他多大年龄了？1岁半的，还小呢呢。哦，按理说这么小的狗不该出现这种情况。但你现在不管是做手术也好，还是观察也好，嗯，你首先要做的就是必须给它挡住，不能让它舔这个地方，舔只会刺激越来越大。那就除掉啊，黑米了，对吗？从小到大没带过这东西啊，好奇怪、啊，感觉你是吗？你带个这玩意儿，一个出气筒一样，来过来，黑米，来上车，上。不会上车了都，上啊！我以后让你再舔那东西啊！看完了，然后先给黑米拿了个项圈，然后又给他拿了点那个消炎药。哇，我发现狗狗这种消炎药真的挺贵，还那片卖，拿一个星期。现在是这么情况，人医生说现在看我自己决定，如果做手术的话。也可以做，但是人家让尽量避开这种下雨天，因为下雨天就像我之前说的那个，下雨天不好恢复，而且那是它是在爪子上，它得一直走路什么的，所以说尽量避开下雨天，而且再加上马上到清明啊，清明时节雨纷纷嘛，肯定这两天雨会特别多的，天气也比较冷，所以说人家说现在开点药，然后我以后再买上点碘伏，给它擦着，让它吃点消炎药。项圈戴着，医生现在说就是绝对不能让他去再去舔了。我刚才也问医生了，为什么变大，就他自己舔，然后把自己那个疙瘩越舔越大。哎，这现在闹的，哎，3小只没有一个让我省心的，身上多多少少都有点毛病。怎么说呢，还是像雷子昨天说的，真的非常感谢大家对3小只的喜爱和支持，真的非常谢谢大家。然后对3小只的一些赞赏，真的非常谢谢大家。现在怎么说呢，就不管3小只身上有什么样毛病，有什么样的病，我肯定都会把它去医好，去治好。因为黑米是我从小养到大的，米粒是我这两天刚收养的，然后咪咪也是从小养到大的，我们家里人真的一家都是非常喜爱动物的，所以说不管他们有什么样的疾病，肯定会想办法，不管花多少钱都会想办法给他们去治好的。黑米，黑米以后先给他这样带着吧。嗯，好了，准备回家了。嗯，来吃药嘛。这个是1天2片。嗯，当糖吃了。别吐，你马上给吐了。你找一下，这一片药死贵死贵的。来下。带上这个好别扭，来，啊，走，啊，你太搞笑了你，去，哼，叫啥呢？你家里那放在山里头，你家可以。那出来。我看着太大了，以后敲你不行，那几个。你们两个都看不见，看黑米急的转圈圈。这样你俩再咬啊，一人带个项圈再咬。因为刚才家里我妈也给米粒把身上药给上了下，所以说也给米粒暂时带着项圈。看你俩做尿。咋了吧？先戴个项圈这么凶？哎，米粒，他是不是把黑米当成另一只狗子？这黑米这个样子，看着不习惯。我妈今天刚才在家煮了2块大棒骨，黑米想吃吗？你一块，米粒一块。
但是米粒他现在年纪大了，他不能啃骨头，所以说我一会儿把上面的肉给他撕下来。对，我忘记了，我就把你给他补到下巴里，想让你吃你吃不上是吗？来来来，这样自由了是不是？坐，坐。数三再吃好不好？一、二、三。一会儿呢，这个肉汤也可以给米粒他的狗粮里面泡点。然后让他拌着吃，因为米粒年纪大了，所以说我怕黑米现在狗粮它吃不动，给它泡软一点，黑米也可以泡着吃。